安倍那是笑着右转，他是喊着右转。这位姐们儿不想做和平公主，她想当东瀛战神。她公开说过一句很刺耳的话：日本应该拥有先发制人的打击能力。这就是时代的荒诞啊！当理性无力，情绪登场，高市早苗正是情绪政治的产物。兄弟们，出大事了！一个被称为安倍晋三灵魂接班人的高市早苗正式登顶日本首相宝座。你没听错，这可是日本建国以来第一位女首相。想象一下，在重男轻女的政治丛林里，她硬是杀出了重围，拿下237票，成为了令全日本都惊掉下巴的存在。这时候你会想什么？会不会想她是不是打破了玻璃天花板？会不会想她是不是要改变老男孩俱乐部的游戏规则？她会不会想她的当选会不会是女性终于在日本被认真看见的标志？要知道，高市可不是那种温婉娴熟的女政治家，她更像是安倍晋三的精神继承人，甚至比安倍还幼。她崇拜撒切尔夫人，她说过一句话：如果你想听漂亮话，就找男人；如果你想办成事儿，那就交给女人。这话听起来霸气侧漏，但在日本政坛可不是励志语录，而是战争宣言。因为他要办的事儿包括修改和平宪法，加强自卫队权力，扩大军事支出，抗衡中国大陆与朝鲜，跟美国更深度的绑定。换句话说，他要把日本从经济大叔重新打造成军事少年，这是不是那味儿就来了？这不就是当年安倍梦寐以求的正常国家路线吗？但他比安倍更激进。安倍那是笑着右转，他是喊着右转，脸上带笑，脚底生风。一句话总结，这位姐们儿不想做和平公主，她想当东瀛战神。但兄弟们，问题来了，她上台是日本复兴的契机，还是日本右转加速的信号？更关键是，她的出现对中国、美国乃至整个世界格局又意味着什么？别急啊，今天就让我们来拨开迷雾，看清这位樱花铁娘子背后的政治棋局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姐，我是大钊。日本的困局一个外强中干的国家。首先我们得明白，高市的上台不是偶然，而是必然。日本现在的局面，用一句老话讲，外表光鲜，内里干瘪。经济上通胀飙升，工资停滞，物价贵得离谱。东京地铁上班族一边啃饭团，一边刷新闻，这日元又跌了。要知道，过去一年日元跌得比中年危机还严重，全球投资者都在看笑话。政治上，自民党被选民骂惨，前任首相一换再换，从岸田到高市，换的不是领导，是止血贴呀。人民要的是改变，可政坛呢，却陷在老男政治的泥潭里。在这样的乱局中，一个敢顶着老男人上台，还会怼人的女人出现，这不就成了天降救世主般的存在？但问题是，日本的救星往往变成了鹰派的化身。高市早苗就是这样一个温柔又危险的角色。那么他是谁？他想干啥？高市早苗不是政治新人，他是安倍的门徒。早在2000年代，他就跟着安倍搞什么修宪猛强军们，主张日本要有正常军队，要摆脱战败国心态。他公开说过一句很刺耳的话：日本应该拥有先发制人的打击能力。这句话在日本国内是鹰派宣言，在亚洲邻国听来就是战争味儿扑面而来。他崇拜撒切尔夫人，主张女性要有男人的肩膀，又要有女人的头脑。听起来挺励志，但在政治上就是要柔中带刚，既能对内收拾党派，又能对外展示强硬。他现在提拔的小泉进次郎、茂木敏充、片山抚月，全是右翼混编团队。这意味着他的政府可能是日本战后最具民族主义色彩的内阁之一。那么高市早苗的上台对世界来说又意味着什么？对于日本，右转加速。高市的胜利表面上是性别的突破，实质上政治路线的右倾。它代表的不是女性的胜利，而是保守势力的复活。它要修宪，要扩大军费，要在台湾、南海议题上展示肌肉。这背后就是安倍路线的延续。别忘了，安倍去世以后，日本右翼缺个精神领袖，而高市呢，正好补上了这个缺位。对于美国而言，笑得更开心。这一幕简直就是天赐良机嘛！这简直就是天上掉下个安倍2.0。
他不仅亲美反中，还在上任前就表示要配合美国搞什么印太战略，加强日美同盟，意味着日本会成为美国在亚洲遏制中国的前哨，日本会继续担当亚太的军事副手，替美军驻守第一岛链。在中美对抗中，东京将更明确的选边站，日本会分摊更多的军费，让美军再轻松点。这就是美式铁血女神养成计划，培养一个既强势又忠诚的亚洲代理人。拜登、特朗普都得笑弯了腰。一个愿意掏钱买军火，又能帮忙吓唬中国的日本领导人，简直完美。而且下周特朗普要访问日本，这俩人要坐在一起估计聊得比相亲现场还他妈热闹。你想想，一个想卖军火的跟一个想买武器的，这气氛都不用咱烘托了吧？那高市早苗上台，对中国而言真是东风又起，西风未歇。一句话，他将让中日关系更加复杂，表面热络，内里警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高市对华立场从来就不模糊，他曾多次在公开场合提到台湾问题时态度强硬，甚至称台湾若有事，日本不能旁观。这话谁都听得懂。他不仅踩中国的红线，还拿着扩音喇叭喊。不过别着急日本政客有个特点嘴上喊得猛，钱包最诚实。高市早苗的经济政策其实还是安倍经济学 2.0， 继续宽松，继续撒钱。他知道一旦和中国翻脸，日本的出口、供应链、企业投资全得遭殃，那对日本中产跟股市的打击可比任何导弹都狠。高市是鹰派没错，但他的国家不是铁板一块。日本的民众对战争、对冲突仍旧极为反感，他如果走得太急，必然会被国内的反对浪潮所反噬。所以呢，他嘴上要右转，手上却还得伸向中国市场。这就像孔子所说：“言忠信，行笃敬，虽蛮莫之邦行。”可惜高市的言忠于美国，行却受制于现实。他若真的全听美国的，最终就会像撒切尔在福克兰战争后那样，赢得了一场舆论战，输了整个经济盘。再看他对于全球的影响，将形成东亚的女铁幕效应。高市早苗的胜选不只是日本的事，它象征着两个全球趋势的交汇。一是全球保守主义回潮，美国有川普，意大利有梅洛尼，法国有勒庞，现在轮到日本的高市，女性上位，但代表的不是温柔，而是更坚硬的民族主义。二是性别政治的新阶段。高市破了玻璃天花板，却不是为了女性，而是为了权力。就像孟子所说：“得天下英才而教育之，三乐也。”但高市的三乐恐怕是得权、得枪、得声望。这不是性别的胜利，而是意识形态的胜利。它让我们看到一个事实：女人上台并不是意味着世界更和平，有时候意味着战争更精致。人们在危机中宁愿选一个看起来强势的领导人，而不愿选讲理的。这就是时代的荒诞。当理性无力，情绪登场，高市早苗正是情绪政治的产物。那么他的当选到底是乱世出英雄，还是出祸根儿？兄弟们，回过头看高市早苗这一步，像不像日本政坛的一场豪赌？赌女人能带来新鲜感，赌右派能带来秩序感，赌美国能带来安全感。但历史告诉我们，凡是把赌注压在他人庇护上的国家，最后都得自吞苦果。现在的日本已经再次站在了历史十字路口，一条路是继续追随美国，强化军备，成为亚洲北约的一环；另一条路是重归理性，与中国、韩国重建经济命运共同体。高市早苗也许能赢得一阵掌声，但他要面对的是债台高筑的日本财政、分裂的社会、老龄化的未来，以及一个再也不容被忽视的中国。兵法有云：上兵伐谋，其次伐交，其下攻城。日本若真想强大，就该伐心，而不是伐人。女人上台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她是带刀的女刺客，还是带德的圣贤。东瀛铁娘子上任，世界的棋局又要重排。这盘棋中国又当怎么走？美国又当怎么算？评论区见。别走开，下期我们继续聊高市早苗跟特朗普的蜜月期能维持几天。